欢迎来到胜利队总部。我们的口号是：胜利队员不怕困难，熬夜。说得好，飞燕一号出动。家蛋们谁懂呀？我的庄园天天被破坏，房子都烂完了。现在就剩下一张床睡觉和一个飞燕一号，我必须得保护好他们。让一下，让一下。我生气了，真的生气了，又是谁在搞破坏？灰小子稳住，你是一颗成熟的蛋，要学会处变不惊。不是你谁呀，你这么喜欢教育人？本想低调做蛋，无奈实力不允许，不装了，我摊牌了，我们是守护蛋仔岛和平的胜利队。去你丫的，好家伙嘞，上次就有一个蛋贩子装成胜利队的队员，险些被他骗了，我肯定是不会相信你们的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相信他们是真的胜利队吗？相信的扣一，不信的扣二。瞧好吧，小了，格局小了，你可以不相信我们，但是你必须要相信光的力量。不是啊，怎么背景音乐都换了？你们不会来真的吧？你们胜利队从不骗蛋，不相信我们的话可以来我们胜利队总部一看。好好好，是真是假一看便知。飞燕一号出发。哎呦啊，这胜利队总部还真存在呀，看起来可太气派了。怎么样，灰小子，这次可以相信我们了吧？相信相信。现在我们胜利队向蛋仔岛所有蛋民发出邀请，加入胜利队，一起守护蛋仔和平。好好好，我参加，我参加。我也参加。我去，那个臭蛋贩子来捣什么乱？哎，我说队长，你可不能让他们加入呀，小心他们把你总部都给偷走了。啊呸呸呸，我们蛋贩子也是有一个正义的心，我们也相信光的力量。哎呦你妈！机会蛋蛋平等，只要能够通过胜利队的考验，就能入选胜利队。考验，我最不怕的就是考验。来，兄弟们，有没有规格能够通过考验的，直接给视频来一波点赞支持。OK， 欢迎参加奥特曼 Only Up。谁先跳到500米最高处，谁就能入选胜利队。现在比赛开始。好家伙，蛋贩子居然来了个超级起步，啊，可惜没什么用。Only Up 的玩法我可太熟悉了，小小蛋贩子还想跟我比，今天就让你们知道一下什么叫速度啊！冲啊！怎么样，凭借我的技术，这种考验没有难度。喂，啊，偷袭！老大老大，灰小子被我踹下去了。干得漂亮，你们三个帮我拦住他，让我拿下第一名，到时候加入胜利队，咱们蛋贩子集团就能变得更加强大。是的。这群臭蛋贩子居然耍阴招，快看前面这个蛋贩子，一看就是想把我撞下去，我躲。哎呦哇，啊，真惊险呀，还好我的操作比较溜。喂，还不是操作再溜也比不过老六啊。快快快，赶紧往前。到了到了，终于要到500米的终点了。哈哈哈，坏小子，你来晚了，我早就完成了考验啊。这啊，好那个臭蛋贩子，队长，我举报他耍赖。不要多说，输了就是输了，我宣布蛋贩子老大成功加入胜利队，他的职位是小队员。哎，我想维护正义怎么就这么难？等一下灰小子，你也可以参加。可是我的考验不是输了呀？这个其实你懂的，我们胜利队建造总部已经花光了蛋币，现在缺人手缺武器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们不会是看上我的飞燕一号了吧？没有，绝对没有，只不过你的飞燕一号可以帮助我们胜利队更好的守护蛋仔岛。那也不是不行，既然这个蛋贩的职位是个小队员，那我的职位是啥呀？你就当副队长怎么样？胜利队副队长，哎，我看行啊。来，蛋贩的小队员，我命令你今天去蛋仔岛上做100件好事，否则我就把你开除了。
好家伙嘞，还能这么玩是吧？本大爷不干了。不干就下去吧你。哼，我们胜利队是维护正义的队伍，我们的口号是胜利队员不怕困难熬夜。飞眼一号出动。好家伙嘞，我们蛋贩子集团对付灰小子真是越来越难了。